接下来要发展机械动力啊，这边有一点点介绍，不过我已经会了啦。然后这边我们先挖点锌，有这个就是锌，然后烧它。如你所见 ，Creative 作为一款科技类 mod， 其也有着属于自己的能源，但区别于其他各种用电、用热量的 mod， 机械动力使用的是一种被称为应力的能源，它不可以被储存，只能在被产生的时候实时消耗。然后基础的应力来源是手摇曲柄或水车，不过这个都不是那么好用，手摇就是就不自动了，水车在消耗算力了，所以我们就只来做风车轴承。风车轴承需要这3个东西：木板、石头跟传动杆。传动杆需要安山合金，安山合金是这么合，我把它放在适合的地方。需要一个东西叫做扳手，需要金板以及齿轮。齿轮很简单。那金板的话，就需要金锭、压层板，需要滚压机，滚压机需要这些东西。那这个鞍山机壳需要木头，然后拿出斧头，把它去皮，之后再拿鞍山合金这点右键，它就会有了。接下来我们需要风帆，风帆需要羊毛、木棍、鞍山合金，然后最少需要8个，先放8个，8个是它要动起来的最少的数量。给它放3个，然后就压了。它的速度比较慢，不过我们就先给它压，先去准备其他东西。工程师护目镜戴上之后，这个东西就是应力发生器，然后下面是它乘坐应力量。摇扳手就可以很简单的把这个东西拆除，蹲下右键就可以把它拆除，以及呢，对它点右键可以改变它的方向。你放越多风帆，它提供的应力就越多。最多是2组，好，这样就插完一个了。你看这样子就很快了。然后预留一点空间，主要是这个传动箱做2个，然后把这个放这边，这样子从这边输出的应力就会连在一起了，它就会加起来。变速原理，还有我们做齿轮以及大齿轮，通过使用大齿轮加小齿轮的组合，可以将转速降低或提高。你可以在齿轮的思索中学习到具体的摆放方法，然后原本都是要用齿轮加大齿轮，直到把那个东西做出来。所以就有时候他会送转速控制器，这个本来是没那么好做，本来是要机密构建然后再做出来，他直接送你，所以就不用做了。然后呢，这个摆放的方法是跟这边是对齐的，因为它需要一个大齿轮，通过大齿轮传应力到下面，这边你可以看到16，然后这边就是应力输出的地方，然后16是转速，你可以调到任意一个数值，它最多就是256，好，你再启动它，你就可以看到这边非常快。然后越高的转速就需要越大的应力，所以呢，我建议是调个200就好了。下一个任务就是这个动力合成器，然后它也是一个比较重要的东西，要先做这个东西出来之前，我们会需要黄铜，那黄铜是铜锭加锌锭。在这个机器里面做出来的，上面的是搅拌器，下面的是工作盆，再下面一个是烈焰燃烧室。这边就是先提前弄好东西啊，不是说干嘛的，错评了，白痴了。我知道了，它不仅可以换速度，它也可以转向。然后搅拌器的话，有5个铁板，如果你是直接丢上去的，它东西可能就不见了，你不会时时刻刻就待在旁边。如果你有一堆东西要用的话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来做个东西。叫做置物台，有了置物台，你就可以把2个或以上东西直接放进去，这样子它就会留在置物台上，就不会不见，这样子就做出来了。动力搅拌器，然后工作盆，烈焰的燃烧室需要从空的烈焰的燃烧室神秘转化过来。有了这个之后呢，我们要去抓地狱，讲错了，去抓烈焰使者，要点右键。把这个烈焰的燃烧室放在工作盆下面你可以先喂燃料，或者是先把材料放进去，然后再点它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我们做出12个，准备这些东西。我们先来做这个机械手，有电子管、鞍山机壳以及黄铜手部零件。好，拿出来。剩下的这个电子管需要磨制玫瑰石英。磨制玫瑰石英需要玫瑰石英，所以先做玫瑰石英。下一个是砂纸，
只放副手，玫瑰11放主手，按着右键，它就会把它磨好了，再来把它合成起来。机械手从这边，这样子我们就可以来准备做出动力合成器了。一个配方合成3个，然后我们最后会需要21个，主要是这个粉碎轮一样拿着定加右键，跟鞍山机壳是一样的。不需要做这个机械手的原因是它会比较快，东西放下面，然后沙子放上面，它每搓一下就是磨好了，所以你就不用自己用手在那边慢慢磨，摆什么地方都可以了。然后我们要摆这个东西的时候，照着这个图案摆。看，现在停下来了，代表说应力过载了。那如果你速度要快一点，你就是做2个。你可以看到这个是箭头，它会朝向4个方向。然后呢，你需要把里面的箭头连接在一起，直到某一个箭头它会朝外面。所以呢，我的建议是先选另一个最外面，朝外面，就是不是朝上嘛。然后嘞，其他都要连接起来，但不是这么简单。像是这边中间没有连接到，那就是不行。所以呢，我的建议是外面这样朝里面嘛，然后3边朝这边，这个3个朝中间。中间朝下面，然后这都朝下面，确定一下都朝下面。好，这样子指着应该就没问题了。接下来就是放东西进去了。好了，它在合成当中有粒子效果，你就知道是成功了。如果失败了，它就会吐出那个东西来。那前面我们摆这样，就只是为了让这个更好放。上一次我们做出了巨型鸡肉，会需要这个吗？滚压机刚刚也看到了，空手本是不是也看到了？烈焰人燃烧室也看到过，就剩这个烈焰蛋糕。那烈焰蛋糕怎么来？就像这样，它需要熔岩以及烈焰蛋糕胚，在注液器，我们可以先做注液器，从机壳加看海带，它从机壳也非常简单，原木劈一下，邮件就好了。注液器是不能直接用土交互的，所以呢，我们需要另外一个东西，流体管道。管道好，管道做出来之后呢，还不够，因为管道它不会自己吸东西。你玩什么通用科技啊什么的其他东西的，你可能管道放出来，在世界上放个水，这边放容器，它是会吸的。可是现在它不会，因为它做不到这种事情，它自己本身做不到。所以呢，我们需要另外一样东西，拿流体管道以及齿轮合成，变成动力泵，然后把注液器放这边。你可以看到它这边有个箭头，拿着扳手右键可以换成它的方向。然后呢，在世界上或者是其他的容器里面放你要的液体，它就会从世界上或者从那个容器中把液体传输过去，就到里面了。一样把它放进去。下一个东西是烈焰蛋糕胚，蛋糕胚嘞，它会需要鱼精面粉、糖以及蛋。这个鱼精面粉怎么来嘞？会需要这个粉碎轮，然后它是用地狱眼磨出来的。那怎么磨嘞？把这个物品直接从这个中间丢下去，就可以看到掉出来了。那当然你也可以走进去，然后你就会扣血，就死掉了。物品丢进去，它就把它敲好了。烈焰蛋糕胚。然后烈焰蛋糕胚直接放在注液器下面，它能弄的它就会自己给了，这样子烈焰蛋糕就做出来了。然后准备你的东西，这个持续时间它看不出来，不算，然后就去压出来一个，好，3个就做好了，这样子我们简单的大胃王就做好了。1、2、3、4、5，然后激活药158。法力260，攻击力有303，假人打他一下，空手303，暴击455，啊，看不血量，你想不怎么开他啊？不要屌他吗？再打一打就把他打死了。好，应该可以开了，有了，开了。哎，你好，那个换我的，
换了？就跑啊，跑屁哦！跑了我怎么办？没有牛怎么办啊？燕子，这个是铁掌，我掉，来，这个一下就要死了，等一下，来到了，来，好死！哎呀！啊，一莫口奥库奈，而且好像有耐久，有吧？好，到下面来到，我会讲什么？到下面去打那个东西，然后获得这个，对这个火盆点右键就会召唤出夜魔。那这个就打完了，非常简单了。